走你！我去！不要觉得这是废纸壳，简单的捣鼓一下就能组装成一把玩具枪，力还不小呢。这纸片子都能用来组装玩具枪了，买回来了，纸质手枪15块钱到手一套，价格还是挺便宜的。对了，兄弟们，最近我这个评论区怎么全是红苹果呀？难道是平安夜到了，你们要请我吃吗？不管了，打开看看。打开有几张纸盒、小配件和拼装图纸，咱们先给它简单的组装一下。Later， 终于组装好了，花了我整整1个小时。造型看着确实挺像那么回事啊。它这个发射的不是子弹，就是上面这根橡皮筋儿。靶子我也装好了，咱们来试试啊。走你！我去，确实能发射呀，威力感觉不小，直接打飞了。怎么样？我这准度还可以吧？兄弟们，这纸枪确实挺好玩啊！拼装的过程比较考验小朋友的耐心和专注力，有喜欢的可以试试。